我叫黄一欢，今年54岁，住在Bandar Tunasa Cheras。我咳嗽了很长时间了，然后咳出血。第一次咳出血是在2004年，是鲜血，不是血痰那些什么的。经过朋友介绍，汪美英。我开始是使用 Cellfood， 之前有用，可是没有很正式的用，只是有时吃，有时不吃。经过那个 Americam 之后听到很多见证才认真的使用了。过后再来公司接触了其他产品呢，我也开始了用 SNE。吃了也逐渐自己也没有发现是几时开始的，可是突然好像感到我睡觉比较好了，因为咳嗽嘛，每天晚上都睡不好，然后就也因为吃的太多药也知道自己肝是不好了然后皮肤也不好，然后我就开始吃了3个产品就感觉到精神比较好，然后睡眠比较好，然后没有这么多咳嗽如果突然咳嗽都好，我就直接用那个Cellfood滴在喉咙，那个咳嗽就停了这个真的很有效。Cellfood呢，我是1天3次啦，每次30滴然后就那个 SNE 呢就2粒早晚那个天地之王也是效果真的很明显重点是我不会时常咳嗽然后就是突然咳嗽都好就滴了这个Cellfood就很短时间2-3秒之中那个咳嗽就停了，如果不然我就咳到讲不到话，喘不到气。会，我现在也有推荐给我的病友就是一起住院的朋友SNE 产品真的很好我真的希望我的朋友有同样的病的人可以改善谢谢SNE。